徐软梅怎么样了？哎，你咳嗽严重了。哦。哎，老大怎么了？老大也咳。也咳嗽了。哎，这2天这个忽冷忽热的是吧？得注意。就是。不喝不二吐死来。咱少喝点好的快哈。不喝。真的头痒啊。我来给你洗哈。我来给你洗洗看看。太热了。这个稍微热一点，不能凉。哟，上哪了啦？上哪了？我是喝水去。哎，让我来做饭给你吃哈。千重浪，能留在爱人的身旁，在妈妈老去的时光，听她把儿时慢慢讲，也祝你不忘少年样，也无惧那白发苍苍，若年华终将被遗忘，记得你来，吃饭。没事，吃饭吗？哎，不想和你喝吧，你喝。来吃点啊。好。我来了。哦。有多少苦难？